市场失灵作为经济学中的一个重要概念，深刻影响了我们对现代经济体制的理解。它挑战了纯粹自由市场理论的有效性，提示我们市场并非万能。在实际生活中，市场失灵的例子比比皆是，从环境污染到金融危机，都体现了市场机制的局限性。许多国家，如美国，在大萧条期间就经历了严重的市场失灵，政府为了挽救经济，不得不采取政策干预。例如，罗斯福新政中的多项措施，就是对市场失灵的直接回应。通过建立社会保障体系、实行金融监管、投资公共工程等措施，政府试图纠正市场的失效，恢复经济活力。市场失灵的成因多种多样，包括但不限于垄断、外部性、公共品的供应不足等。这些因素导致资源配置效率低下，社会总福利降低。影响则表现为商品和服务价格扭曲，市场无法有效响应消费者需求，以及环境和社会问题的加剧。接下来，我们将深入探讨市场失灵对全球化进程中的国家政策制定有何启示，以及未来可能面临的新挑战。市场失灵不仅是一个经济学概念，更是一个全球性问题，需要国际社会的共同努力来解决。我们是个初创小团队，我们在用心地做视频，我们希望得到你的鼓励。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麻烦你点赞和订阅，以便让视频更符合 YouTube 的算法。如果你不喜欢或者有其他想法，请在留言区告诉我们，谢谢你。在讨论市场失灵及其应对策略时，美国的新政是一个经典的案例。20世纪30年代，美国经历了历史上最严重的经济危机大萧条。这场危机不仅导致了股市崩溃、银行关闭，还使数百万人失业，经济陷入长期停滞。在这样的背景下，市场机制显然无法自我修复，需要政府的积极介入。罗斯福总统于1933年上台，面对严峻的经济形势，他提出了一系列以新政为名的改革措施。新政的核心是通过政府的积极干预来纠正市场失灵带来的问题，这包括大规模的公共工程计划、金融体系改革以及社会福利制度的建立。公共工程计划是新政的重要组成部分，目的在于通过政府投资刺激经济，创造就业机会。这些工程包括建设桥梁、道路、学校和其他基础设施，既改善了国家的物理基础设施，又解决了大量的失业问题。例如，田纳西河谷管理局 TVA 的成立，不仅提供了数以万计的工作岗位，还通过水电站建设为广大地区提供了廉价电力。在金融方面，新政采取了一系列措施来恢复和加强金融市场的稳定。其中最著名的是1933年的格拉斯斯蒂格尔法案。该法案禁止商业银行从事投机性证券交易，旨在降低银行业务风险，保护储户利益。此外，成立了证券交易委员会 SEC 来监管股市，防止过度投机行为，确保市场的公平和透明。社会福利制度的建立也是新政的关键之一。社会保障法案的通过，为老年人、失业者和残疾人提供了基本的经济保障。这不仅减轻了个人和家庭的经济压力，也为社会整体的稳定打下了基础。通过这些措施，新政有效地促进了经济的恢复。尽管新政也面临了一些批评，比如有人认为政府干预过多，威胁了市场经济的自由，但不可否认的是，在面对市场失灵的严峻挑战时，新政提供了一种有效的解决方案。它不仅帮助美国走出了大萧条的阴影，也为后来的经济政策提供了宝贵的经验和启示。在新政的指导下，美国经济逐渐恢复了活力。到了第二次世界大战，美国的工业产出大幅增长，失业率显著下降，经济全面复苏。新政的实施显示了在市场无法有效运作时，适当的政府干预不仅是必要的，而且是有效的。新政的成功案例给了我们一个重要的启示：在面对市场失灵的时候，政府的角色是不可或缺的。在新政实施后，美国经济经历了显著的转变。一方面，政府在经济和社会领域的角色被极大地加强；另一方面，这些变化也为美国经济的长期发展奠定了基础。首先，新政极大地促进了就业和消费。通过大量的公共工程和社会保障措施，不仅解决了大量的失业问题，也增加了民众的消费能力。这一系列措施直接刺激了需求，推动了经济的复苏。
例如，通过田纳西河谷管理局的建设项目，不仅提供了大量工作机会，还改善了整个地区的生活标准，促进了地方经济的发展。其次，金融体系的改革增强了金融市场的稳定性。格拉斯斯蒂格尔法案的实施，有效防止了银行业的过度投机行为，减少了金融危机的风险。证券交易委员会的成立，则确保了股市的公平和透明，恢复了投资者对股市的信心。这些措施不仅短期内稳定了金融市场，也为美国金融体系的长期健康发展奠定了基础。另外，社会福利制度的建立提高了社会的整体福利水平。新政期间，社会保障法案的通过为老年人、失业者和残疾人提供了基本的经济保障，减轻了这些群体的生活压力。同时，这也增加了这些群体的消费能力，进一步刺激了经济的增长。新政的另一个重要成就是促进了工业化和技术创新。公共工程的实施，特别是基础设施的建设，不仅改善了国家的物理基础，也促进了相关行业的发展。这为后来的技术创新和工业化提供了良好的基础。在这个过程中，美国的工业产出大幅增长，经济结构得到优化和升级。最后，新政还促进了美国经济的全球化。通过加强国内经济基础和金融体系的稳定性，美国在全球经济中的地位得到了加强。二战期间，美国经济的快速发展使其成为全球最大的经济体之一，为其后来的国际领导地位打下了基础。综上所述，新政不仅帮助美国度过了经济危机，还为其后的长期发展奠定了坚实的基础。通过政府的积极干预和改革，美国经济实现了从衰退到繁荣的转变。这对于理解政府在应对市场失灵中的作用具有重要的启示意义。新政证明了，在面对市场无法有效运作的情况下，适当的政府干预不仅是必要的，而且是有效的。同时，它也向我们展示了在全球经济体系中，一个国家如何通过内部改革，提升自身的经济实力和国际地位。能看到这部分的朋友，我谢谢你的支持鼓励。我给你点个赞，你也给我点个赞好吗？美国新政不仅在国内产生了深远影响，也对世界其他国家产生了重要的影响。这些影响主要体现在经济政策的借鉴、国际经济关系的变化以及对后来国际经济秩序的形成。首先，新政作为应对经济危机的一种有效政策，受到了世界许多国家的关注。特别是在二战后，欧洲和其他地区的许多国家都面临着重建经济的巨大挑战。这些国家在设计自己的经济恢复计划时，很多都借鉴了新政中的一些措施，如政府投资基础设施、实施社会福利制度以及金融监管等。通过这些借鉴，不少国家成功地促进了自身经济的恢复和增长。其次，新政的实施加强了美国在全球经济中的地位，从而影响了国际经济关系的发展。新政期间，美国的工业产出大幅增长，经济实力显著提升，这使得美国在战后的国际经济体系中扮演了更加重要的角色。例如，在布雷顿森林体系的建立过程中，美国凭借其经济实力，对国际货币基金组织 IMF 和世界银行的创建发挥了决定性作用。这些国际金融机构的建立，对于后来全球经济的稳定和发展具有重要意义。再者，新政对后来的国际经济政策和理论也产生了深远的影响。新政时期，凯恩斯主义开始兴起，强调政府在经济调控中的作用。这一理论对后来的经济学和国际经济政策产生了巨大影响。许多国家在制定经济政策时，都更加重视政府的角色。这种思想影响了数十年的全球经济政策，直到今天，凯恩斯主义仍是国际经济政策讨论中的重要理论。最后，美国新政还启发了全球对于社会福利和公共政策的重视。新政中对社会保障、就业保障的强调，激发了全球对于社会公正和福利的关注。很多国家在战后纷纷建立了各自的社会福利体系，试图解决贫困、失业等社会问题。这在很大程度上改善了全球的社会福利水平。综上所述，美国新政不仅帮助本国成功走出了经济危机，还对世界其他国家产生了深远的影响。它不仅提供了一个经济危机应对的范例，也促进了国际经济关系的发展，影响了后来的国际经济政策和理论。新政的实施表明，在全球化的经济体系中，
一个国家的政策选择不仅会影响自身的经济发展，还会对全球经济产生重要的影响。通过这个案例，我们可以看到，合理有效的政策选择对于促进国家乃至全球经济的稳定与发展具有不可估量的价值。